难得离开轩辕古墓，我刚才看到一位夫人穿着这身打扮，觉得还挺新鲜的。你真是没有见识啊！刚才那个人死了丈夫，又哭哭啼啼的，你还新鲜。哎呀，我看那么多女的穿衣打扮都没有什么特点，我打扮成这个样子，觉得还挺特别的。今天我跟你说的，你只要记住照做就好了。 我们快去看一下吧。那个人呢？不过是个江湖术士，骗吃骗喝的罢了。骗吃骗喝？如果他只是一个骗吃骗喝的江湖术士，怎么会有那么多人上门要让他骗呢？来来来，抽零签，卜胜卦。